工地有损百辆车，中油院赔偿。近一个月来，澎湖许多车主常到修车厂报到，往往修车厂换了机油棒浦，没几天车又坏，让车主气得直跳脚。我是感觉讲奇怪，阿头讲一两个月排两遍的，这个气泵浦，干跳耽误掉啊！啊，人上批下来上万搞人，嘛是会抱怨啊，客户嘛会抱怨啊。忽然间吼，那暴增吼，拢差不多一个月拢差不多二三十粒的气泵泵浦安尼。七月份、八月份，介侪。阮即个，阮就爱几十粒来去应付这只车要用的。原来问题出在中油的92汽油上。上月17日，中油运油船从高雄港出发，疑似油槽老化，底部进水，遭污染的汽油送到澎湖的供油中心，油罐车再送到当地十个加油站。于是谁加到这批油，谁倒霉。全澎湖有上百辆车受损。这个污染哦，可能会造成我们汽车的汽油泵浦阻塞，车辆没办法行驶。可以请消费者哦来求偿。这样车反正都爱索赔啊嘛，这是一定的啊。哦，该基本的安尼。东新闻澎湖报道。